大家好啊，今天应粉丝要求继续选这个双圆筒沙滩镜的金毛啊，现在已经选出来了，就是这一只啊，非常不错。没出过面是不？那第一次出面。第一次上市场是吧？第一次。明显看着害怕哈，放在这个跑龙上面不敢动，然后确实是这样的哈，他在家习惯了知道吧？没去过市场，一出门他明显害怕。这个骨架非常漂亮啊，你拿起来我看看它的骨架。哎，你看看，你看这胖子，比比我的胳膊。你看你这30年的老胳膊了。哎呦，确实漂亮。我昨天选那个也是那么大，骨架那么大的。我觉得关键是不没有比我的狗好的。对，关键是这个有一点就是没有你这个狗胖一点。我这狗喂的多好啊。翡翠，我看湖北。哎呦，不能这样比，看了吧？都得这样比。这真是双级背了。哎，这个毛量又大。哎呦，你看现在才有两个月吧？这个胸毛已经出来了。两个月。你给我说多少钱？1000吧。我昨天拿了那个他专门玩双圆筒的，他给我那是1400。狗肯定不一样，双圆筒跟双圆筒也不一样。知道吧，说真的，我这能选出好几千来。哎，给我要也是要了1000吧。你们是商量好的价了呗？是。我跟你说吧，我这卖的都是正常价格，我也不乱要价。你四成的，这个绝对不是这个好。四成的多少钱？大早上的，大早上的啊，四成的说。你这样吧，你给1600块钱最低了。我看1600。1500行不？1400的狗100%的不像这个。1500行不？1600，我没给你多要，你知道吗？我要知道这样要价，你还价的话，我都给你要2000了。1500还不行吗？1600块钱。你这样，我昨天拿的他的是1500吧拿的。你看看，你今天这个狗1500能拿走不？1500的狗有我的好不？你先这样说。有。1500能拿走不？你要1600，1500就让20000块钱，行吗？那走吧，第一号生意。走，做检测走。